浩瀚星海中，坚持一种梦。你手中的温暖，我好想触摸。茫茫人海中，我与谁相逢？你眼中的温柔，是否一切都为我？为了遇见你，为了遇见你，我珍惜自己。我穿越风和雨，是为交出我的心。直到遇见你，我相信了命运，这未来值得去努力。为你，茫茫人海中，我与谁相逢？你眼中的温柔，是否一切都为我？为了遇见你，为了遇见你，我珍惜自己。我穿越风和雨，是为交出我的心。直到遇见你，我相信了命运，这未来值得去努力。为你。你好，小姐。好。糖糖，快来帮下忙啊！走吧，走。怎么了？叫程如山出来，不然我就弄死他！他不敢来见我，要你来吗？啊！杨伯伯，有什么话进我办公室说。没什么好说的了，不答应我的条件，今天山水就得出人命。放手！您这是？你没资格跟我说话，啊！我跟你爷爷打天下的时候，你还吃奶呢。杨伯伯，如果我没记错的话，这10年来我爷爷念旧情支援你的金额不下5000万吧，这远远超过你的股份。是，程如山以前是对我有恩，可是他现在要对我赶尽杀绝呀！保安门！谁让我们出去？先生，走，程超群，出去，走！你别太得意，有本事你先管好你爸爸！别这样，要不然我不客气了。放开我！天哪，太酷了！真是的，男人的质量就不能平均一点吗？让你受惊了。谢谢，可不是嘛。我还跟他一起喝过咖啡呢。是吗？程总，谢谢这几位是金典公关的工作人员，他们今天在宴会厅举办活动。哦，不好意思啊，刚刚出了点意外，希望不会影响你们对山水的印象。我接个电话。你是说你和他一起喝过咖啡？那你们也算认识啊。可为什么他刚才看到你，连招呼都没打呢？那可能，我可以容忍背假 LV 包的虚荣，我也可以容忍一个拜金女的虚荣，但是我绝对容忍不了冒充认识程总的虚荣。你真的是太虚荣了。就是，你太虚荣了。走了走了，工作了。
喂，小齐。啊，刚才出了点状况，我处理完就过去。啊，没关系的哥，要是你忙的话，你就先去忙，我自己可以打车的。你就乖乖在病房里待着，我一会儿就过去了。真的不用了，哥。我自己可以回去的。好了，就这样，一会儿见。田总，电话。喂，你是不是想告诉我，这是最后的结果？好啊，那就换我去跟程如山谈判，我顺便再告诉他怎么提防内贼。田总啊，您先别着急，再让我们想想办法，再给我们一点时间，我们。喂。都怪程曦这个死丫头从中作梗，忽悠着老的少的全跟着她信那个万家香，我们这不是养了个白眼狼吗？这不是。程曦这丫头做不了主的，关键是爸爸和超群。要说服爸爸太难了，但是超群好办，他这么在乎小溪，要是小溪能再出点意外，他肯定会迁怒万家香的。这办法不都是人想的吗？啊！哎，你呢，在这儿等我一下，我去把车开过来。慢点儿。没事吧？没事。小心！喂！怎么样，小七？你有没有伤到？没有。把电话给我。程小姐，可以平安活着多好，何必为别人冒不必要的风险呢？要知道，人生无常啊。小溪，真对不起，因为我们家的事连累你了。我没事，阿正，你答应过我的，不管怎么样都不会放弃。我答应过你的事情，我一定会做到，而且我还要更拼命的去保护你。你有什么能力保护他？啊，哥，刚才是阿正救了我。刚才是你幸运，下次就没那么幸运了。这件事交给我来处理吧。哎，超群，你这么火急火燎的叫我们来，有什么事啊？爸妈，你们应该比我还清楚吧？儿子，我们清楚什么呀？小溪接连遭遇意外，你们应该早就知道内情吧？不是，儿子，你是傻了还是急糊涂了？我们怎么会事先知道呀？
你们真的以为爷爷查不到你们挪用公款的事儿？是我一直拿钱帮你们补这个漏洞。还有，你们真的以为自己做的人不知鬼不觉，连成天混日子的杨总都知道你们两个人的事？儿子，我们这么做也都是为了你。为了你，我宁愿你们安分守己，做好我和小七的父母。哎呀，超群啊，我和你妈这么做也是为了替你额外积蓄一点力量，以防你爷爷去世之后家里有什么变化呀。就是啊，小七出事，跟那个姓田的有关没错吧？说不定你们也参与到了事情当中。过去的事我可以不再追究了，但是如果这种事情继续发生的话，我绝对不会袖手旁观的。超群，你去哪儿？我去警告那个姓田的，如果他要是再敢动小七一根毫毛的话，大家就摊牌，以后就不要再合作了。别呀，儿子，不能摊牌呀！你要是摊了牌之后，田在天他肯定会到你爷爷那儿去告我们，到时候我跟你爸，我们怎么在家待呀？是啊，冷静点，爸知道你这么生气都是为了小溪，可是啊，你千万不要替别人做嫁衣呀。你想想，如果唐家跟山水签了约，那么唐正和程曦是不是可以堂而皇之的一天到晚待在一起了？日久生情，到时候你可别后悔。超群，好茶，好茶。这可是1品的台湾洞顶高山茶，程总，你喝喝看。我怕也进医院。对不起，程总啊，看来咱们俩之间的误会比我想的深呢。不过程总，你毕竟还年轻，有些事你还没经历过，所以想的简单。小溪可是我们家的掌上明珠，如果他要是有什么闪失，不光是我，还有我爷爷，一定不会善罢甘休的。对呀，毕竟我也是有女儿的人嘛，所以我特别理解你爱护家人的心情。真是这样想，那就最好了。不过，凡事不要做太绝了。我们天外天跟山水已经合作了这么多年，可现在突然要把我们踢开，这有点太无情了吧？如果天外天的质量过关的话，谁愿意中途换合作商呢？我承认，我们的确出了问题，但我已经调整了店长人选，而且严令餐厅保证餐饮质量，而且愿意拿出诚意降低承包价格。那，蒋东，是老板。这是我们新的品牌餐厅“人间天堂”的策划案，程总您不妨看看。程总，一旦我们合作成功，人间天堂的所有前期投入都由我们天外天出。您总不会放着现成的金鸡不拿，非要从孵蛋做起吧？想利用我，谁利用谁还不知道呢。既然田总这么说了，我会认真考虑一下。超群啊，田总说的那件事情，你做决定没有？你就放心的把餐厅交给我和田总吧。倒是城西那边，你要是再不出手啊，恐怕就要便宜唐正那小子。谢谢你每天送汤过来。那你喜欢喝吗？那
我可以每天都炖汤给你喝的。好啊。不过你要是天天过来找我，难道不怕你女朋友吃醋生气啊？我没女朋友。可我们要是这样天天见面，万一要是被人家误会我们是男女朋友怎么办？你看，那。没事。你看，我没骗你吧？没事啊。说。没事。刚刚超群哥，爸，我有事要跟你商量，跟我走。哎，什么事啊？公事，回办公室再说。对了，明天下午2点带你的家人来公司一趟，我们谈一下合约的问题。超群，好，我们一定准时到。好。明天要我去杭州剪彩，可是公司跟万家香……你不相信我？不是啊，只是有我在，你还有什么不放心的？是总经理，那我回办公室了。等等。你知道我要的不仅仅是妹妹而已。喂，是我。你现在马上到儿童福利院来，我在这等你。你要我出去我就出去，那我算什么呀？好啊，来不来随便你，你自己看着办。约人出来什么态度啊？谁什么态度？没有。哎，爸妈啊，我突然想到，我跟朋友约好了，我要出去一下。又要出去？我有事儿。哎，早点回来啊！哎，怎么了？想我啦？想太多了吧你？哎，看你一副小孩样子，应该能跟小孩相处的不错吧？不会吧？我们俩还没牵手呢，你就想到小孩了？会不会太快了？小朋友，姐姐给你们带了好多礼物，开不开心啊？来，每个人都有啊！来，给你的，你的，给我一个，我要这个，这个给我吧，我喜欢这个。小朋友，好的，你们想不想像其他小朋友一样，骑在爸爸的背上啊？玩一下吧。爸爸在哪儿呢？爸爸就在这儿。啊，我快去加油！我是在哪了？我先来。哎，好，慢慢来。喂，哎呀！骑大马喽！一下，骑大马，一下，哎呀，快骑上去，一会儿吧。哎，一个来。我也要骑。不行了，小心啊！没事吧？啊！哇，你真勇敢，你都没哭，来，好，太厉害了！真棒！好玩，再骑一会儿吧。哎，
瓜傻瓜你牵挂，傻瓜傻瓜任你惩罚，我梦里只有你醒来想见你。傻瓜傻瓜爱上你啦，傻瓜傻瓜任你惩罚。喂，阿姨。喂，阿姨。侬放心好了，我只有57号啊。我今朝白相了特别开心，没事体，侬放心吧。好，好啊，拜拜。怎么了？玩得不开心啊？还是跟我这儿装深沉啊？给我们家通风报信的人是你吗？什么通风报？就是你，对不对？对啊，是我又怎么样？那我是不是应该感谢你啊？感谢你救了我们万家乡的名声，还有你那恶毒下流的爸爸。全世界只有我可以骂我爸爸，你和任何人都没有这个权利，知道吗？你简直是非不分！我就是是非不分，怎么了？让开！嘿，阿丽，别弄坏了。哎，你怎么了？喂，我们明天就要跟山水签合约了，你不是应该高兴才对吗？说来话长，哎，你怎么把餐厅搞成这样？有人要在我们家结婚啊？啊，你要跟程曦姐表白啊？喂，小溪说，我每天都送补汤去给她喝，很多人都以为我们是男女朋友了。我在想，不知道能不能将错就错。什么将错就错？小溪姐都暗示成这样了，你还在犹豫什么呀？你现在马上给她个给力的表白就对了啊！你说真的？什么真的？我还煮的呢。相信我，你弟呢，目前还没有搞不定的女人。这样说的话，你有一个。喂，谁啊？哎呀，一个250就对了。哎，哥，我呢帮你一起布置房间，保证给程曦姐一个超级大的惊喜。好啊，来来。来，请坐。这边坐啊，这边坐。来，哎，坐吧。在我们两家合作之前呢，我想有些话应该先说清楚。山水之前跟承包商的合作有2种模式，第一种就是提供品牌所有权给山水，另外一种就是帮山水经营既有品牌。哎，我不明白啊，程总，您的意思是？我想这次跟万家香的合作应该不会超出这个范围吧？程总，您的意思是要我们交出万家香的品牌所有权？这怎么可能啊！哎，万家香这个招牌是我们传了好几代的，在任何情况之下我们都不可能放弃啊。就是啊，这事儿想都不可能。唐正，你的意思呢？我爸妈的意思就是我的意思。程总，就没有别的办法了吗？那也不尽然。老实说，我很看好你们兄弟的潜力。如果这个条件无法接受的话，其实我还有另一条路可供你们选择。
什么路啊？就是帮我们山水经营既有品牌。田总的新餐厅人间天堂啊，已经筹备的差不多了，不知道你们是否有兴趣过来试一下？哎，那更不可能啊！我们绝对不会跟田在天这种师门叛徒合作的。没错，当年我爸爸都已经将他赶出师门，你现在让我的2个儿子跟他合作，这传出去不是笑话吗？程总，田在天这个人无恶不作，之前还陷害过小希姐，你让我们2个去投靠他，不等于挖坑让我们往里跳吗？嘿呀，你们有证据吗？要是没证据的话，还是不要乱说。你们跟田总有仇是你们的事儿，现在是在谈合约。我说的是事实，你们的条件根本就行不通嘛。想和我们山水合作，就要遵循我们山水的游戏规则，在商言商，2条路，你们爱选不选？程总，当初我们是看在小希的面子上，我们才答应和你们合作的。可是如今你们提出的条件，却让我们觉得你们是毫无诚意啊！我马上打电话给小希姐问问怎么回事。不用打了，打了也是白打。就算今天小希在这儿，也还是我们程总说了算。程总，我们确实是想把万家香发扬光大，可是这并不意味着我们要把它让出来。我想这件事小希之前已经跟你说过了吧？哎呀，像你们这种幻想靠女人一步登天的人，我见得多了，不过还没见过你这么理直气壮的。我理直气壮，是因为我根本从来就没这么想过。我们是真心对待朋友的。朋友，恐怕只有你们自己这么想吧。你们不知道啊，程曦之前之所以那么做，只是为了得到你们万家香的招牌。哼！如果你们这么不识相，恐怕他今后也懒得理你们。好，哎，算了算了，不用多费唇舌和这些人搅和了，咱们走了。走。太过分了。哎呦，儿子，你这一招真是厉害，瞧把他们给气的。要想一击即中，一定要找到靶心。对对对，他们的软肋就是田总。哎，对了吧，帮我约一下田总，我有事找他谈谈。哎嘿嘿，你有一种可以征服人的力量，那你可以帮我去说服你爸，让他跟我们合作，好不好？哎呀，像你们这种幻想靠女人一步登天的人，我见得多了。程曦之前之所以那么做，只是为了得到你们万家香的招牌。哎，阿正，唐正，唐正，我真的不知道事情为什么会弄成现在这个样子。你不知道？我看你早就在打万家香的主意吧？我没有，我从来都没有想要你们交出招牌的意思。请你们相信我。相信你？我们还不够相信你吗？就因为我们太相信你了，都把你当成自家人了。你看这闹的什么事儿啊！真是。阿姨，别叫我阿姨。我看我们两家没什么好说的了。你们程家人眼里啊，就只有利益，没有情分，说再多也是白搭呀。走吧。你看这个房间，我哥为了向你表白，你知道他花了多少时间去布置吗？
唐正，连你也不相信我吗？我的心就像这个气球一样，没了，没了。阿正，算了，到此为止吧。什么意思？也许你爸说的对，如果我跟你在一起，我就会被人家说我是靠着女人一步登天的人。以后不要再来找我。你真的是这么想的吗？好，是我自作多情。赛螃蟹这道菜，它珍贵，就在于不得已而为之。我相信今天的赛螃蟹，应该也是不得已而为之吧。我该死，小旭之前可以为我们家一身食材，连命都不要了，你为什么要这样做呢？啊？什么？你为什么要冒这么大的风险？因为你，无论发生任何事情，我们一定不要轻言放弃。我要是因为他爸爸几句话就看清自己，放弃这段感情，我就是真配不上小希了。您好，您拨打的电话正在通话中。我们萍水相逢。您好，您拨打的电话正在通话中，请稍后再拨。我们深情相拥，爱如风起云涌。我们学着成长，我们学会说谎，我们忘了原谅。最先离场，有时候靠在你肩膀，我会感觉到你的彷徨。小希，小希，你听我解释。小希，对不起。小希，你听我解释。小希，对不起，我不该怀疑你。对不起，我把你弄疼了是吧？曾经浪漫的誓言，我的痛不在身体上，在心上。我们彼此拥有，我们现在爱着。
对不起，是我不好，我可以怀疑全世界，我就是不应该怀疑你的。对不起，对不起。对不起。放心吧，关于签约的事情，我会给你们全家一个满意的答复。小希，只要你是真心对待就够了，就算约没签成也没关系的。你这样就想放弃啊？不是的，只是站在程总的立场想想，他并不是没有道理啊。只不过一想到田在天在我们家里的菜下药，真的是田在天干的？阿丽告诉我的，而且是田在天的女儿打电话通风报信的。我想到了。你想到了什么？想到怎么帮你们夺回签约权。你是说你打算通过人间天堂？那要看田总愿意合作到哪一步。只要不让唐家拿到合约，什么情况我都可以答应。是吗？小希，你怎么来了？我来是为了让你认清某些人的真面目。这是什么？这是唐家的电话记录，日期是我们试菜那天，当中有个电话号码，相信田总应该很熟悉。我已经查证过了，那天好意打来警示电话的人就是田总的女儿。田总跟去万家乡下药的人脱不了干系。田总，关于这个，你有什么好解释的？那个电话就算是我女儿打的，这又能证明什么呢？就凭一张电话单据就这么诬陷田总，这太不像话了吧？如果总经理不按照之前谈过的条约跟唐家签约的话，那我明天就会召开记者会，公开一切。到时候，这件事情是不是诬陷，我想有脑筋的人自然会有判断。程小姐，如果你继续这么维护唐家，到时可别怪我做出什么出格的事儿啊！你什么意思？我什么意思？田总，田总，哎呀，田总，您听我说呀，田总。田在天是什么人，大家都很清楚，你不要再为外人成为他的箭靶。这件事交给我来处理吧。总经理，我也想相信你，我以为你会跟我们站在同一边，结果你现在这么为难唐家，你叫我怎么相信你啊？我只是为了山水的利益，并没有别的。是吗？那好，我也有话直说。如果你再这样为难唐家的话，明天这个记者会我开定了。你怎么来了？我越想越不对劲，所以就过来阻止你。不如我们放弃吧。
田在天这种人啊，他肯定不会善罢甘休的。我担心你会成为他的报复目标。有你在这里，我就什么都不怕啦。走，走！哎，小心，跟上！小心！不打！哎呀！哎呀！下去！让我下去！小偷活命，取消明天记者会。干什么？开住！小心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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啊！到底怎么回事？小心！小心被人抓走了！陈总，您这是？田总，如果小溪少了一根头发，我敢保证，以后天外天和山水将永远没有合作的机会。程总，您的话我怎么听不懂啊？您说程小姐怎么了？别再给我演戏了，你现在应该做的就是立刻放了小溪。至于记者会，我可以保证绝对不会召开，而以后你怎么对付唐家人，我更是可以睁一眼闭一眼。哪一样是你们想要的，自己掂量着办。您是说程小姐失踪了？哎呀，早说嘛！放心，我朋友很多，保证在2个小时之内就有结果了。向东，听明白了？是。打电话找。好。这个人留着，迟早是个祸害。等利用完了，一定要趁早除掉。你少跟我废话，把我女儿放开！你告诉我程曦人在哪里？因为我爱你，我不想做你的哥哥，我不想你知道吗？我们田总知道你们唐家要跟山水签约，开连锁店，所以特地要我来给你们送花、送钟。不是相亲吗？相亲当然要以真面目相见了，对吧？我相信爱会是你最后的执着，我相信爱是夜空最美的烟火。纵然我们都曾哭过、闹过、痛过，舍不得放开彼此双手。